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是一个令人叹为观止的自然奇观，位于中国湖南省西北部。它以其令人惊叹的砂岩柱、深邃的峡谷和迷雾笼罩的森林而闻名，这使其成为自然爱好者和徒步旅行者的热门旅游目的地。该公园占地243平方英里，拥有3000多个独特的岩层，这些岩层是经过数百万年的砂岩和石英岩侵蚀形成的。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最显著的特色之一是高耸的砂岩柱，高出地面3000英尺。这些石柱是千百年来风雨侵蚀的结果，被塑造成形似动物人甚至物体的独特形态。这些柱子中最著名的是哈利路亚山，它是电影《阿凡达》中福山的灵感来源。游客可以乘坐缆车登上山顶，将周围的景色尽收眼底。该公园还拥有无数深谷和峡谷，这些峡谷和峡谷经过数百万年的河流和溪流冲刷而成。其中最著名的是张家界大峡谷，它长达16多英里，以瀑布清澈的溪流和高耸的悬崖为特色。游客可以沿着峡谷的边缘徒步旅行，欣赏迷人的风景，或者乘坐惊险刺激的横跨峡谷地面的玻璃底桥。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的另一个亮点是茂密的森林覆盖了公园的大部分景观。森林是500多种动植物的家园，其中包括中国大鲵和锦鸡等珍稀物种。森林还为许多猴子提供了栖息地，包括濒临灭绝的金丝猴，可以看到它们在树梢上玩耍。在整个公园内，游客还可以找到许多与周围景色相映成趣的宁静池塘和湖泊，其中最美丽的风景之一是宝峰湖，周围环绕着高耸的悬崖和茂密的森林。游客可以乘船游览湖上，惊叹于清澈见底的湖水和周围景色的迷人倒影。探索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的最佳方式之一是沿着蜿蜒穿过公园的众多小径徒步旅行。公园提供各种远足径，难度从简单到具有挑战性。最受欢迎的小径之一是 Golden Whip Stream Trail， 它沿着清澈的溪流穿过茂密的森林，经过高耸的砂岩柱。这条小径相对容易，并且可以欣赏到周围景观的壮丽景色。对于那些寻求更具挑战性的徒步旅行的人，公园提供了攀登公园最高砂岩柱顶部的机会。最具挑战性的攀登之一是登上天门山的山顶，从山顶可以欣赏到周围壮丽的景色。游客还可以沿着天门天空步道漫步，这是一条从山崖表面延伸出来的玻璃走道。除了迷人的自然风光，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还拥有众多文化景点。游客可以探索位于天门山山顶的天门山寺，可以欣赏到周围景观的壮丽景色。该公园还拥有许多少数民族村庄，包括土家族和苗族村庄，游客可以在那里了解当地的文化和传统。总的来说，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是大自然爱好者和徒步旅行者的必游之地，其令人惊叹的自然风光、独特的岩层、幽深的峡谷和迷雾笼罩的森林